最新消息，校园防疫又拉警报。位在桃园八德的国防大学陆军学院，今天传出有一位学员收假返校之后出现了咳嗽的状况，不过并没有发烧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校方已经将他紧急的送医就诊，并且住进了隔离病房进行筛检。外传国防大学因此停课，不过校方澄清，一切的课程照常进行，同时也针对发病学员所在的教学区跟生活区进行全面消毒。桃园国防大学陆军学院传出有学员收假返校后出现咳嗽症状，校方为了安全起见，紧急把人送医治疗。他并没有发烧，他是有咳嗽现象。咳嗽以后，他到医务所，接着就转诊到桃园总医院。但所有的授课都是正常的。校方大动作发新闻稿澄清，学校目前并没有因为个案停课，发病的学员已经住进隔离病房进行筛检，并同步掌握密切接触者。针对这个学员的教学区、生活区，利用下午时间做一个全面性再一次的消毒。就怕防疫漏洞，校方紧急进行消毒。正值防疫期间，学员出现咳嗽症状，立刻挑起外界的敏感神经。校方表示，目前所有学员都进行自主健康管理，上课都会佩戴口罩，要外界放心，也承诺一切防疫都会配合政府措施。记者林柱强，桃园报道。